很多人上一次认真看曹骏，记住的还是《宝莲灯》里的沉香，可在披荆斩棘播出以后，围绕他的讨论多了一些新的内容。从关山酒舞枪到全开麦小考，再到义工纯唱，38岁的曹骏连续换了3种方式接受检验。那么他现在到底有多少真本事？武术和身体控制依然是曹骏最清楚的长板。拿掉长枪之后，他的声音和情绪表达也留下了一些能够被单独讨论的片段。不过这几场表演没有把他变成一个什么都会的人，反而让他的优势和短板都露了出来。8月15日的初舞台关山酒，曹骏一边演唱一边完成整套长枪动作，枪声翻转、换手、落点，再到动作结束后接回演唱，都需要足够的身体控制。这场表演说明了一件事，当年的沉香长大以后没有把自己最擅长的东西丢掉。8月19日的突袭小考全开麦无修音，曹骏只能靠声音站在台上。2天后顺其自然正式公演，整个舞台的厅感受到不少质疑，他的一段个人吟唱却被单独截出来讨论。同一个舞台整体评价和个人片段出现了明显差别。3场表演呈现出来的究竟是一个样样都能做的曹骏，还是一个长板很突出、短板同样清楚的成年演员？关山酒和曹骏很合适，国风旋律、侠气表达，再加上一杆长枪，很容易让人想起他过去的古装角色。服装舞美和镜头又加强了这种熟悉感，因此关山酒受到关注，不能全部算在曹骏一个人身上。选曲贴合，造型准确，节目又给了武术足够的展示空间，这些条件共同成就了舞台。但节目可以帮他选歌、设计画面，长枪最后还得由他自己完成。曹骏的动作看起来稳，关键不只在于快，长枪转到哪个位置，手就要接到哪里，身体下沉以后还得及时站稳，回到下一句演唱。插和打放在一起，难度又会增加，动作幅度会影响呼吸，位置发生变化，还要顾及接下来的演唱。曹骏完成的不只是几个单独的武术动作，而是一套需要身体、声音和节奏互相配合的舞台表演。不过这首歌确实放大了他的长处，如果没有长枪，没有适合他的国风表达，只让曹骏开口唱，他还能不能留下个人特点？8月19日的突袭小考把表演条件换掉了，这次没有完成舞台的灯光和动作设计，表演采用全开麦无修音的方式，声音稳不稳，气息够不够，节奏有没有踩准，观众可以直接听见。曹骏离开武术以后并没有突然变成专业歌手，他的声音有自己的特点，部分段落能够传递情绪。与此同时，纯唱需要的气息、音准和稳定性并非每一处都处理得很成熟。这场小考增加的不是一项曹骏会唱歌的漂亮结论，他让观众看到当最熟悉的武术被拿掉以后，他还能依靠声音完成表演，只是完成的水平和专业歌手仍有距离。小考之后，关于曹骏的讨论便不再只围绕一杆长枪，他的身体控制已经得到展示，声音能不能单独成立又成了新的问题。这2项能力放在一起，更接近一个演员面对综合舞台时的状态，既要完成动作，还要处理声音和情绪。拿掉其中一项以后，另一项能不能接住表演？8月21日的义工把这个问题推到了正式舞台，顺其自然走的是纯唱路线。曹骏与张彬彬、李光洁组成全演员阵容，没有复杂舞蹈，几个人主要靠声音完成整首歌。正式表演播出以后，整体听感受到明显质疑，难听成了相关讨论里很难绕开的一部分。3个人共同完成的舞台，听感出现问题，不能只归到曹骏身上，歌曲是否适合改编，听起来是否舒服，3个人的声音放在一起能不能融合，都会影响最后的效果。现场收音和每个人当时的状态也会进入观众听到的结果，这些外部因素不能替表演者免去责任。曹骏是舞台的一部分，演唱中出现的问题该由他承担的部分仍然存在，顺其自然没有因为其中一段吟唱受到肯定就变成一场没有缺点的表演。整体舞台受到质疑时，曹骏的个人吟唱被单独截了出来，那小段没有长腔，也没有大幅度动作，观众听到的是他的声音和情绪表达。他的作用并不是证明曹骏唱功有多强，而是让他在3人舞台里留下一个能够被辨认的个人片段。一小段吟唱不能代替整首歌，它解决不了整场表演里的音准、气息和配合问题，也不足以把曹骏推到专业歌手的位置。他能支撑的结论很有限，拿掉武术以后，他仍有其他方式让观众注意到自己，
这和关山酒形成了清楚的对照。初舞台上，长枪是最直接的视觉中心，演唱表情和动作共同组成一场表演。到了顺其自然，武术完全退出，观众开始单独评价他的声音。关山酒展示了曹骏最稳定的部分，武术训练留下来的身体控制可以直接转化为今天的舞台能力，他能够把动作、演唱和走位放在一起完成。这不只是一名武术表演者的能力，也属于演员面对复杂任务时的基本功。全开麦、小考把舞台包装降到很低，曹骏的声音特点被听见，气息音准和稳定性上的不足也没有藏住。他没有为曹骏增加一个专业歌手的身份，只是把他的现场状态摆得更清楚，顺其自然，还增加了一层限制。个人片段可以受到注意，整个舞台仍然可能不够好听。演员的情绪表达能够帮助一小段内容留下印象，却无法代替整首歌需要的演唱技术和团队配合。这现场表演没有共同指向曹骏全能，他们展示的是一个成年演员目前拥有的综合基本功，身体能不能完成动作，声音能不能接住表演，情绪能不能进入段落，到了陌生条件里能否把分配给自己的部分做完。其中有曹骏擅长的，也有他还不够成熟的。武术和身体控制是最清楚的长板，声音具有一定特点，但纯唱水平需要继续检验。情绪表达能够帮助个人片段被注意到，却不能替整场舞台解决技术问题，这样的结果反而比一场毫无保留那夸奖更接近这次节目的实际情况。曹骏没有凭关山酒完成翻红，也没有因为一段吟唱就变成实力唱将。一公受到的批评仍然存在，3次表演能够覆盖的也只是他现阶段的一部分舞台能力，变化发生在讨论他的方式上。过去很多人提到曹骏，很快就会想到沉香。节目播出后，大家先想起的是他的长枪稳不稳，全开麦表现怎么样，没有动作帮助时声音还能不能留下印象。这些问题不一定都会得到肯定回答，但把曹骏从童年滤镜带进了他当下的状态和能力里，开始面对沉香长大了这个现实。长大的曹骏没有自动获得一张满分答卷，他只是站到了新的舞台上，让观众看到童年角色之外的身体能力、声音表达和现场完成情况。做得好的地方有画面可以证明，不够稳定的部分一公开麦同样藏不住。所以38岁的曹骏有多少真本事，一项足够突出的武术长板，一套能够应付动作、演唱和走位的身体基本功，还有尚未完全稳定的现场演唱能力。3场表演没有把他变成另一个人，只不过让围绕他的评价回归到了现在，曹骏今天还能完成什么，又有哪些地方需要继续练。接下来的公演如果没有长枪，也没有特别适合他的古风段落，他能不能拿出一场更完整更稳定的表演，那也会进一步检验长大后的沉香到底有多少有真本事。谢谢观看，下期见。